所以我們現在的狀況就是，隨着我們家的這2個小孩，他們越長越大，他們好像就越來越需要他們彼此的私人空間這樣子。我就想說，那我要来幫他们做一個他們自己的小帳篷、小帳篷。你看我畫的這個3D 能力非常的精彩，牛奶盒，所以以後這就可以是他們帳篷。一系列思考之後呢，如果要把它做得夠穩固，然後又夠好操作的話，那其實我們的形狀大概就只有這種房子這種的形狀。原本是有考慮做蒙古包形狀，但後來發現這幾何太複雜，木工跟布料都会很难做，所以果斷放棄。所以就是90加60，90加60是多少？150。所以150加150，這樣300上下2個300就是600，那就搞定了。搞，這邊就是測量一下會不會讓房間變得太擁擠。不要踩啊！哎，行啊，這樣子，然後再確實不算大，但是我覺得好像，因為其實這樣的話就是這個到我膝蓋這邊嘛，然後這邊這樣。它裡面可以放一些他跟娃娃扮家家酒。對，就可能就有個可以放個抱枕啊。他有時候可以自己躲進去，就這樣子。小知識 ，Bunnings 可以幫你的木條免費切一刀。這個服務應該是為了讓你可以把木條順利的裝進車子裡，然後回家以後，我再把木條切成我想要的長度。Kai是負責做木頭的外框嘛，然後我就會負責車布料的部分，所以現在我們要去買一些東西。澳洲有一個叫 Spotlight 的店，裡面就是賣一些正常人根本不需要的東西，像是布料之類的。總是可見澳洲人是真的是萬物都可 DIY。這段影片，我們偉大的媽媽一邊放音樂一邊錄影，還放非洲的大草原，絕對被版權跑。我們請她自己重新配音一下。等一下，還沒開始。如果大家好奇阿西為什麼要戴這個耳罩的話呢，總之我們發現他對聲音非常的敏感，所以後來有一天突發奇想幫他買了這個隔音耳罩之後呢，聲音很大的時候他就自己會拿出來戴，非常推薦給你家也有對声音很敏感的小孩的家長。我買木條大概是花了100多塊，所以2個帳篷的成本大概是250塊澳幣。買布就花了138塊，難怪大家都買便宜的。哦，有點樣子。那也可以啊。對啊，感覺很……等下，它為什麼有點歪歪的感覺啊？哪裡？它為什麼後面？等一下，你為什麼那根會是在那裡，不是在那？動嘛對，就動嘛對，暫停一下，暫停一下。哦 ，OK。這是比較好的木材，就是它表面都是處理過的。哎，它上面這個是圓的哎。對啊，我挑的。哦 ，OK。我挑一個圓的來用。哇，感覺還蠻大的哎。有人是這樣用的嗎？我到時候媽媽會幫你做一個門吶。窗戶。你要窗戶？我奧客耶。結果後來又跑回去做了行事曆，然後又去了紐西蘭，所以這個專案就閒置了1個半月。主要也是我需要一點時間學習怎麼用縫紉機，絕對不是拖延。然後呢，你就是這樣子，車，我都看起來像上班族的姿勢。你可以把畫面放大一點嗎？然後接下來就是把2片布要準備縫在一起。我這結構還蠻簡單的，好，看起來就是像這樣子。後來比較熟悉縫紉機的使用之後，就會車比較快一點的。把每一個部分都組裝起來，然後再加上綁的固定的繩子。哇，很漂亮哎！哇，你做的這個很挺哎！哎，你真的縫得很可以，你這個縫紉技術，哎，你這個縫紉技術很讚哎！哎，不是我要說，你真的還蠻厲害的。哦，可以哦，這個，哎，拖了這麼久，現在做出來還是覺得很棒哎。拖了這麼久，還蠻厲害的，你這個金腦袋還蠻厲害的。
你想這種結構，就可以把它想成完整。佩服。然後就完成了。這是什麼？这是什麼？可以嗎？那這外面是什麼？它就是一個小房子啊。你可以在裡面休息啊，你可以在裡面看書啊，你可以在裡面玩小小的玩具啊。你之後如果要剪紙啊，或者是畫畫這種的，你需要有一個桌子的，那你就是在你的桌子這邊。但如果你需要看書或者是玩一些小玩具是不需要桌子的，那你就可以在这個裡面，好不好？它就是你的小小的房子。那這個是什麼？哦，那個不要拆哦，那個就是要讓它可以固定在那個架子上面的，所以那是媽媽綁的。我喜歡。為什麼會有這個掛子啊？哪一個？這個，進來看。哎，你把它拉開了，那個就是我要把它綁在上面的，我幫你綁一下。好。你刚有拍到嗎？那我想你跟我坐進去呢，然後他鎖好嗎？你要請弟弟進去坐可以嗎？弟，你書包要不要拿起來啊？不要坐在我。有書包帮你拿起来。真有事哎！你们坐起来好小。对啊。小了，那弟弟背書包了，我是这個。結果最後變成在帳篷裡面吵架，我謝謝他們。